大家好，我是小东。现在是中午12点，刚吃完午饭。现在录这个视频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这几年我收藏的一些硬币，因为我比较喜欢收藏一些硬币，一起来看一下我有哪些硬币。大家有没有看到我桌面上的这两袋硬币？这是我这几年收藏的，有一些是朋友给我的，有一些是我花钱买来的。我对这个硬币比较感兴趣，有一些硬币是年份比较近的，有一些是比较软的，有一些现在几乎很少见了。一起来看一下，这个5分硬币。1976年的，现在很少见了，外面已经不流通了。这个1分钱，1964年的，这个也是1分钱，1974年的。以前那种硬币是手感很轻，没有现在的有一种重的手感。这一个硬币是2分，1982年的。我现在听说1分钱那种硬币升值了好多倍啊，但是也没人来收购啊。有没有看到这个5分硬币？这一个硬币年份很久了，1956年的，1956年也有60多年了，这个硬币。年份很久了，以前5分钱可以去小卖部买一杯瓜子，九几年的时候，现在没有用了，5分钱什么都买不了。这一枚硬币1分钱，1959年的。现在也要50多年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里了，拜拜，下期再见。